整个世界已经一片混乱，雅木茶几人也准备出发找比克打架，但蓝旗一个喷嚏之后，战斗力直接减半。悟空及时赶到了战场，救下了天津饭。比克一脸不屑：“你是真的不怕死呀？我的力量已经比之前强太多了，只要5秒钟我就能干掉你。”接着直接冲了过去，劈出一记手刀，被悟空用猜猜拳挡住，又是一拳打出，悟空直接挡下，反手一个过肩摔扔飞比克。国王得知有人在跟比克打架，赶紧去观战。比克从废墟中站了起来，悟空表示说5秒干掉我的人都已经挂了。比克对着悟空打出能量波，可都被悟空轻松躲开，见攻击没用，比克直接跳起下落时打出大波，又被悟空躲开，再跟上一波，悟空正面硬扛，竟然啥事儿没有，接着满分旋转落地，好痒啊！现在该我攻击了，你这个小鬼别在这吹牛了。但悟空前进一步，比克就后退一步，突然悟空消失，瞬间出现，一拳打脸，比克直接口吐绿水飞了出去，顺便还把秘书给砸死了，给天津饭都看傻了，3只眼也完全看不清悟空的动作，身体不自觉地颤抖起来。比克是真急眼了，两人相互冲了过去，悟空躲开攻击，直接消失，开始了快速移动。比克在后面疯狂追赶，悟空突然转身，一脚绊倒比克，上前准备攻击，却反被比克一脚踢中，但悟空又冲了过去，一脚踢中比克，然后直接打出狼牙风风拳，两人开始了激烈的交手，好快的速度根本看不见。接着两人高高跳起，悟空一个肘子打出，再跟上一脚打落比克，打得比克直冒冷汗，一脚踢出被悟空躲开，又是一套狼牙风风拳。你是第一个把我打成这样的人，别在这装了，快用出全力吧，让我看看。虽然全力会缩短寿命，但今天是必须要用了。接着开始蓄力，大地也开始颤抖起来，这力量实在是太强了。你准备好领盒饭了吗？不错，这样我也可以用出全力了。比克直接单手释放风遁，接着两人相互冲了过去，悟空躲开攻击，但比克却快速跟上，受死吧！一拳直接命中悟空，悟空瞬间飞了出去，烟雾散去，悟空消失，地面出现了一个大坑。天津饭已经做好了战斗准备，但悟空的声音出现，龟派气功，不可能啊！吃了我全力一击还能活着。随后悟空直接跳到空中，瞄准了比克。